正缘不赶早，相逢是共命。正缘越重，登场越迟。他去跨越3世夙愿，避开7煞9重劫数，与你相逢非一时心动，而是冥冥之中的生死契约。那些轻易靠近的，不过是缘浅情深的过客，沾你3分烟火气，便如浮沫般消散。你撩不动旁人，不是你不够好，是命书红线未牵，天机暂不允许。你耐住寂寞，独自熬过岁岁年年，是命格在为你封关修行。你扛过万念俱灰，熬过四下无人，是道法在替你筛选，剔除所有错的人。真正的正缘，从不是来与你谈一场风花雪月的恋爱，而是踏破红尘，来与你共赴一场共命修行的约定。未曾彷徨，欺山趕海，小說勸也未絕望。拈花把酒，竟折殺世人情狂。憑這兩眼與百臂。